这地方这么美，锤石一锤就是 Q。看锤石的状态栏就知道锤石锤的是什么技能。状态栏有那个 E 的标志，有红色的标志就是没有就是没有。这边的话主要是抢二级。 你想用E打断莫甘娜的 Q 啊？没有，他键盘有问题，我选，我肯定加E，然后他E会点点的。哦，车要吃一下。莫娜两滴血，我知道。你血盾的，他没放 W 那肯定是血盾。有眼呢。 莫甘娜那个盾的话，现在因为被改过了，所以现在莫甘娜那个盾，我靠，压力这么大，一个反向 Q， 一个进化当治疗用，因为压力有点小大呀。接着刚刚在说莫甘娜之前版本有改动，就是他加强了打野的莫甘娜嘛，所以他那个盾现在时间很长。 那盾CD很久，而且卡莎有魔法伤害的，其实蛮容易破盾的。特效流卡莎，怪物就要来了，我们要准备好。还可以，不吃莫甘娜 Q 都是很好打的。 除了卡莎侠，还有什么？那就玩 EZ 呗。滑板鞋就看吃不吃绝活了。莫甘娜第二个 Q 好了，这个线很爆炸，这个线。啊，这波多个级跑了，我感觉能杀完。你灯笼丢的有点慢，早一点丢灯笼就好了。就是你勾上去的一瞬间就丢灯笼，这样我就可以早点 A 到他。 还是要推线才行，因为不推线锤石没法勾，而且打女警的话其实不能放线，女警是要推线的，那他要推线，那你要做的就是防止他推线，就跟他对着推。没有人来救你，不就是个小孩吗？你以为怎么能打赢他？想一想。我意不到，被夹在原地了，我操！跑位只是计划的一半。这个 Q 中了个单体，有点痛啊。 状态不是很好，感觉在打不过。我昨天单排不是要证明自己，单排是给老板打维护去。
这不得回家了，这不，这血打不了。算了，得换个地方回。饼干也回不上来，他有点燃的话，我这血量是斩杀线。回家买个剑带吧。好，你。他妈六级了，先上，给灯笼，给灯笼，快点，先给灯笼，先给灯笼。没灯，没灯，刚刚你上线的时候给你灯了。好，nice。他没进化吗？怎么不起？没好，估计。六吗？差一个兵，吃成皮了。我进化 Q 了就好打。嗯。他们上野比较肥，不过不怕，因为我是把 EP 的，这个魁伤体肯定。不过刚才还是没六，六。他们的话得那个啥，得等辅助先贴近他们，或者莫跟他出 Q 了。我这波先点灯笼上去。八九级有大吗？他有大，他有大。尴尬，根本就闪现。刚才往这边闪确实活。蓝旗还好加速了，不然感觉要挤。这蓝旗先走，我有几步的。莫甘娜还有表的，其实女警没伤害的，就打莫甘娜就行。我还没蹲呢，这蓝旗多久闪现啊？下一个是吧？我没打。哎，能遇到他吗？能遇到他吗？先出去，然后再飞回来。啊，我不该 Q 这个的。有一吗？嗯。我应该 Q 莫甘娜。Q 莫甘娜，我双杀了。因为我这个飞大就是必杀的，不用放勾给他。必须要先后撤步走出莫甘娜大招范围，然后再飞回去杀这个女子。但是这波辅系没做好，错失了一波双杀的机会。他交闪了也还行，能接受。反正也够钱进化 Q 了，我去买个狮子搞先。下步也好，就是你游离在这两个中，在两者中间，你知道吧？你要么就一直 K， 该 A 就 A， 要么就彻底不 A， 游离在两者的中间就很尬。我操，完了，我死了。我操，这个红 buff， 妈了个巴子，把我的 Q 全吃了。是中线吧？回上体有点肥的了。这女警会来守这个中线吗？没人来，我 W 没中呢，中塔推了。还行，这波吃了个大的，这波吃了个700多块钱，南墙的人头，很爽。
这挖掘机在干嘛？在干嘛？杀吗？杀就还行。艾克威古斯，来个灯兄弟，来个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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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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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断。完了，他没死。你帮我把他摆开。哎呀，没了。哇，意识有大问题。 再打吧，艾克在下直接打，跟直接打，打很快，我有气的。你为什么在那个位置？在那个位置能帮到谁啊？你为什么不补这个位置呢？我还得来救你，是不？ 我不会这么快死的，你别飞！我尼玛，这葵怎么这么猛啊！我直放 W 的感觉，太恶心了！我去拆家了。 跟我站在一起，回来了。这咋办？大的，这巨耗的，这办吧。这巨战耗子呗，你可以勾他呀。 有印记，怎么还在打龙啊，哥哥？没有印记飞不了。被踢了，踢了，挨个踢了。哇，抢我死！那么难吗？你刚不飞，杀葵就好了。 我是杀葵啊，我是把葵杀了呀，我没飞啊，我是后面才飞的呀，我死了才飞的。我操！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！我操，这个有助攻的。我操，他还敢回头A我一下，好家伙！ 这个人头是有助攻的，我以为是单杀呢。回来了，哎，这葵又加七了，好家伙！我来了，兄弟们，但是有点害怕，这葵感觉能弄我，我就放 W， 看你怎么说。 拨不掉，好像又可以，普通的拆。兄弟们不拆家还想杀人，只有狗头一个人在拆。好了，溜了溜了，拆家拆完了呀，在那打人，杀一个女警没用，这葵要无敌。 过来勾他，我觉得能打。怎么这么弱？我可以直接打，把东西处理了。你直接去大龙，你去大龙就好了，这里可能有人。打呗。放下愤怒。不是大本子好。我以为你会放个针眼，结果你放个假眼进来。 在那边拖着就好了呀，不用过来。拖着他，对。啊？哇，他还有一个大招。打得过吗你？应该还是能打。啊，应该打得过。
艾克装备有点豪华呀，一波了，完了，这把人头还是负的，这把肯定没有 MVP 了，我都不知道我怎么死。 艾克他是一锤实在这个位置有个影子，来了，这么难吗？啊？双排打的这么辛苦，满头大汗，汗流浃背。欢迎一下尊贵守护，就很离谱，丫丫丫，晚上好，这把。 不是 MVP 啊，把人头扣上，加了38分还行，肃静肃静肃静。肃静